各位学员，大家好。那我们现在进入9.2。那这个9.2呢，说明了这个strategy 的 pattern。那我们在上一个回合当中有看过啦，这一个建立的一个叫策略的 class 啊，叫 strategy 的 class。好，然后呢，我们这一个越来越多。当我们有设计的越来越多的这个 strategy class 的时候呢，那我们就会仔细来观察呢，不同的 AP 里头呢，有这个各式各样的这一个策略的 class 的创建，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可以对它做抽象，会发现它有不变的部分，也有善变的部分，因此呢，让我们有机会把这个变不变。把它分离开来，然后把不变的部分放进去基类，然后呢，进而呢，把它放进去这个 framework 里头啊，放进去 framework 里头呢，所以呢，我们就可以看得到许多应用程序呢，都会使用不同的组装车类来组合出各式各样的这个对象，所以呢，有不同的应用程序就使用了不同的车类。然后呢，这个我们就可以来对它做抽象，就可以抽出不变的部分，把它放在这个基类，再把它放进框架里头呢。所以呢，我们就在上个图当中我们就发现到很多的这一个策略类然后把它分离了把它分离了。所以呢，有很多很多的这一个策略的类别那我们就把它抽象出共通的部分，那这个是针对 Android 的，在 Android 里头呢，其中有一个大家比较熟悉的这一个 strategy 的基类叫 base adapter，那这个 array adapter 就是它的其中的一个子类，一个子类，所以呢，我们就把它变不变分离喽，然后上面就归到这个framework 啦，归到框架里头喽，OK。好，那就是 Android 的一个做法。那我们现在就来看看这个代码喽。好，那我们再回到这个我们的目标，就是建立这样的一个list box。OK，那这里头本身就是一个 linear layout。本身就是一个 linear layout，然后呢，在这个例子当中，我们把整个大的，这个整个大的，我们把它定义成呢，一个叫做 relative layout，这是 linear layout 之外的另一种另一种 layout 叫做relative，OK，那我们现在暂时不看这个部分，我们现在把重心放在这里，因为这里头呢。有这一个常用的这个组合，你看这里也是一样的，这里也一样的组合的策略，就是把一个 text view 跟一个 checkbox 把它组合起来组合起来。所以我们现在把重心放在这一个的组合策略上，OK 的组合策略上。所以呢，我们现在首先来看它一开始呢先定义一个大的 layout 这个大的 layout，那么里头呢定义一个小的。linear layout 在这里，这 linear layout 这是一个小的，那就是我们会定义出三个就使用同样的车类来产出三个 layout 那在这里呢，我们就能看得出来，首先呢，我们就建立一个 adapter 建立一个 adapter 然后呢，把这个 adapter 呢，把它放进去这个list view 里头list view 里头，OK。意思就是说，我们现在这一个 class 呢，目前的这个 class 呢，是在 AC01，我们 AC01，那么 AC01 呢，首先来 new 一个这个 list view，首先 new 一个 list view，OK，那就在这里，所以我们首先 new 一个 list view。你可以看得到，在这里。
在这里首先创建一个 list view， OK， 在这里啊，好，再来这个 list view 呢，啊，就把它把这个另外一个 adapter 再把 adapter 设进去这个 list view 里头。好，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图咯。啊，你看了，它先 new 啊 ，new 一个啊 ，new 一个 list view， 那 list view 呢，当然是这个 view 的子类咯，啊，这也是它的子类咯 ，OK， 然后再来就另外一个 adapter， 啊，这另外一个 adapter， 然后把这个 adapter 设进来，让它可以啊指向它，啊，这样子这一个 array adapter 呢就变成 list view 的一个秘书咯，变成一个秘书，所以呢 list view 就可以透过它来把这一个我们的 text view 加上 checkbox 把它组合起来啊，放进去 linear layout 里头，有没有把它组合起来，好，那这样子把三个加起来它就变成一个决定了 list view 的长相咯。啊，所以把这个啊这个 list view 把它加进去，把 adapter 加进去，有没有把它加进去，然后之后呢，啊，就可以啊把它设好喽，啊，所以把这个 data 有没有，把这个 data 呢也放进去了，把这个 data 也把它放进去，所以呢，它就把它组合起来，啊，组合起来，那就可以秀出来了，啊，我们这边再来看一下刚刚的动作，啊，就是啊先 new 一个这个 list view， 啊 ，new 好之后。再另一个 adapter， 然后再把 adapter 设进来，好，然后呢，这个就把这个数据刚刚有 item 三、item 四啊的 item 二等等这个数据结构也给它，啊，那么它就会依照这个数据结构呢，来把它啊把这个东西组合起来，然后呢就可以显示在啊这个 list view 上面 ，OK， 就这样子 ，OK， 那就是这个程序呢。所做的一个动作，好，那我们再来说明一下，在 Android 里头已经含有很多很多现成的这个策略的类别，就像 Array Adapter 还有 Simple Adapter 等等的，这些都是 Android 先定好的，所以你只要 Client 像这个 AP 只要选择就可以了，因此呢可以节省啊，这个 AC01 等等这边的一个复杂度，所以呢，它只要挑选适合的策略类别来使用就可以的。好，那我们现在再复习一下这个 done or for 的这个 strategy pattern， 即使是同一支应用程序，也可能呢依据不同的应用情境而使用不同的策略的一个 class 来组装不同的复合的对象。在 Android 的应用程序当中啊，应用类啊 ，AC01 可以适合看这个执行的状况而来使用啊，动态的来使用不同的啊策略类别的对象，好，然后来委托给这个对象来做啊各式各样的处理，啊，所以呢啊，在这个 AC01 呢，它可以啊 new 一下这个的啊 adapter 呢，然后来委托它来做组合。那么在执行的过程当中也可以改变做法，可以换成另它，然后由它来组合一个新的啊一个复合的结构， OK， 好，那这是 Android 的 adapter 的类别体系，它可以建成一个啊树状的一个体系，叫继承体系。当我们看到上图的时候，会联想到之前所介绍过的这个啊抽象的这个工厂模式啊，那工厂模式呢基本上它是用来诞生对象的啊，所以这个 adapter 也是一样，它会来诞生啊，刚刚有的看到有诞生 checkbox， 有诞生呢 textbox， 还有诞生 linear layout， 然后把它组合起来啊，那么啊这一个啊也构成一个 factor 类别体系，那么这两个是非常接近的，非常接近的，然后这边来做一个说明它有什么差别。这个 factor 类别体系呢通常只负责简单的 server 对象的创建啊，
那而不是复杂的这种组合的策略啊，它只是有一个负责创建一个，而不是创建一大堆再把它组合出来。当这个简单的 server 之类随着系统成长的时候，那 factor 的体系就会成长啊，为了确保呢啊这一个啊 client 类跟 server 间的独立性，那么也提升了这个啊 attract factor 的一个用途啊，那这是基本上是在创造这个 server 的独立性而已。好，那至于呢啊策略类别那对象是反而是创造比较复杂的复合对象，那随着系统的成长需要更多更多的一个组装策略，那这组装策略呢如果都写在 client， 那么 client 会变成很复杂，所以呢随着 strategy 的成长，它可以分担的这一个 client 做组合的一个工作，所以避免呢可以避免 client 因为策略增加而变成复杂啊，因此呢啊会让 client 呢会非常复杂而不易新陈代谢，因此呢把这些常用的部分把它独立出来，并且把它变不变分离，那这个就是整个 Gang of Four 的这一则啊策略啊这个 pattern 的策略模式的一个基本道理，基本道理 OK。 所以呢啊从上市的这一个跟抽象的工作工厂模式对比呢，可以发现 stretch 的类别体系呢也是一个非常有用的技巧，所以呢在 Gang of Four 的书里头就特别称之为叫做 strategy 的 pattern 啊，所以呢由这个 strategy 的积累可以延伸出啊各式各样的一个组合的策略啊，组合的策略，那这个组合的策略呢啊就可以啊把它啊用一个 contact， 意思说在这个 AP 启动的之前启动的时候就可以来啊拧它，也可以拧它，也可以拧它，先把三个策略的对象先把它拧起来，然后把它包装起来，那么在执行的过程当中啊随时呢需要它就扣它，需要它就扣它，需要它就扣它 OK， 就是在一开始先把它拧起来，然后再把它包起来，然后随时呢需要它就拧它就扣它，需要它就扣它，再需要它扣它啊，因此呢这就是 Gang of Four 这一个 strategy pattern 的一个原来的想法啊，所以呢这个 strategy pattern 涵盖的变与不变的情形，就是不同的策略类别之间的变与不变啊，这是放在抽象类里头呢啊，把不变的部分放在啊这一个 strategy 抽象类里头呢啊，然后呢将 context 里头的不同策略分离出来啊，就是有两种变与不变的分离呢，就是把原来这些东西都写在这里头，写在这里头，那可以把它独立出来啊，那再把它抽象上去，所以一个是先做啊让它把它分离，然后让这边是可以被抽换的，就是说啊先从 contact 把各种策略独立出来，然后让成它可以被抽换的，那能够达成被抽换需要有一个抽象的基类啊来做这个接口，所以呢就会变成呢就抽出一个这一个叫做啊抽象面的，就是垂直面的变与不变啊，这是属于啊 contact 跟策略之间的变与不变 OK， 所以呢有两个变与不变的关系，那这样就可以把我们的系统啊变得很清晰咯 OK。 好，那我们就先讲到这里啊，再休息一下咯。